6月14日，中国女排在香港迎来了与德国女排的较量，最终以3-0轻松取胜。当然，这个结果对于中国女排的球迷来说并不意外，毕竟德国女排本身实力就比较弱，全场比赛中国女排完全是吊打对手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这场比赛除了让球迷们看得非常过瘾之外，更因为一个特殊的人物的到来而备受关注，那就是前中国女排主教练郎平。其实比赛开始前就曾有媒体人透露，郎平将会空降来到现场观看比赛，只是当时郎平比较低调，不少球迷都没有相信这个传言，没想到是真的。作为中国女排的传奇功勋，郎平的到来对于球迷和朱婷这些弟子来说都是个非常重大的喜讯。郎平的出现无疑给了中国女排主力们一个大大的惊喜。当时她悄悄地出现在观众席上，一身低调的装扮，不过熟悉的面孔还是迅速被眼尖的球迷认出来了。在观众席中，郎平和魏秋月、惠若琪这些退役的弟子坐在一起，画面非常有爱温馨。据了解，郎平这次是专程从美国飞过来，为的就是给她的弟子们加油打气。看到郎平出现在现场，很多球迷都忍不住激动地欢呼起来。令人感动的是，比赛开始前，郎平接受了媒体的简短采访，大概的意思是说，这次来香港主要是来看望朱婷和李盈莹这些孩子们，给他们加油的。当被问到对朱婷的期望时，郎平毫不犹豫地表示，只要朱婷上场，就是她最好的表现。相信这句话不仅让朱婷感动，也让现场的球迷们心里暖暖的。作为中国女排的功勋球员和教练，郎平几十年的人生基本都贡献给了中国女排，无怨无悔，也帮助蔡斌培养了一批非常优秀的人才。如今退休享受生活，依旧不忘记中国女排，在球队低谷的时候不忘为球队加油，真是让人肃然起敬。毫无疑问，郎平的到来无疑为这场比赛增添了不少亮点。她的出现不仅鼓舞了女排姑娘们的士气，也让球迷们感受到了她对中国女排的深情厚谊。虽然现在郎平已经不再担任主教练，但她对中国女排的关心和支持从未减少。之前朱婷被网曝准备退役的时候，正是郎平鼓励她，让她为国出战，朱婷最终才坚持了下来。她用实际行动告诉大家，不管身在何处，她的心永远和中国女排在一起。总的来说，这场比赛不仅让我们看到了中国女排的强大实力，也让我们再次感受到了郎平对中国女排的深情厚谊。希望在后续巴黎奥运会的比赛中，中国女排能够继续保持这样的状态，取得更多的胜利，一雪前耻。而我们也期待能在更多的比赛中看到郎平的身影，为她的弟子们加油助威。